女人们花点钱怎么了？怎么了？3月8号女神节，咱把女神写一写，天天大家都在唱，女人就像花一样，听我跟你数一数，其实女人挺辛苦，只有10年是公主，其余一生是保姆，老公想她美如花，公婆盼她能持家，孩子想她多陪伴，洗衣扫除带做饭，管孩子盯老公，一时一刻没放松，好不容易熬退休，照顾孙子看老头。女神节3月8，各位女神辛